孩子们来，带你们来看难字哦。首先 ，miraculously， 老师这个字我就看不懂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尽量看得懂什么就把它给抓出来，来猜猜看嘛。All the passengers， 这个叫乘客啊，所有的乘客 the plane 在飞机上，然后飞机怎么了 ？Crash， 老师 crash 我也不懂哎，没关系，我们再猜，冷静好不好 ？Because the pilot safely landed the plane on the water， 因为呢，这个pilot。它安全地，这个你总该看得懂了吧？安全地把这个飞机在水面上了。好，那你猜飞机应该要在哪里？在天空嘛。结果后来呢，这个飞机砰就到了水面里头了。那这是发生什么事情？大家搭飞机最害怕的就是空难啊。所以实际上呢，这个 plane crash 它就是坠机的意思了。而这个 crash 它就是这个动作，啪，就是撞下去。crash 我就补充这个字哦。好 ，crash 叫撞毁。飞机撞毁了，飞机失事了。结果呢，这个人他就成功的把飞机降落在水面上。谁会把飞机降落在水面上呢？就是机长啊。虽然说好莱坞电影通常不是这样子演，机长成功把飞机降落在水面上，那这简直就是一个什么东西？奇迹。所以前面这个 miraculously， 这叫做奇迹班底。我写简单一点哦，奇迹底 miraculously， 那它是来自于 miracle， 这只是名词的奇迹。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知道说空格是什么啊？坠机耶，结果最后竟然安全耶，所以呢，大家都怎么样？活下来了。因此，我们这个空格要填的就是存活这个单字 survived。过去式哦 ，ed 不要忘记哦，你后面那个 ed 忘记，一样2分全部都没了。报告完毕，这一题到这里。